惯在我每次演讲之前，就是那种比较室内的、比较不开放式的演讲，先做一下市场调查，好让我知道一下现场的观众，就是跟我互动的时候是怎样的一群伙伴。那我先问你一个最 basic、最基本的问题：这个 logo 你看过的剧情，就你曾经你 ever 看过在任何地方？那我们要好好检讨这个问题。这是我现在的一个品牌，我在做我的政治品牌，叫青年占领政治。有人听过这个团体吗？青年占领政治有吗？我要具体了解这件事情。有听过我举个手一下。好好，我们名声比 logo 响亮一点 ，OK？ 谢谢。青年占领政治是我现在待的一个主要的政治工作团体。那从我刚刚的第一段的那个自我介绍当中，大概看到我构成的三个元素里面，其实都跟现场大家可能比较不太一样，就是我今天比较没有那么多的 business 的经验可以去讲说我对于企业怎么运作的一些想法，但是今天来这里有一点点是希望可以把政治的种子带给大家。原因是这样子的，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是，你觉得台湾还有哪一个工作，哪个领域上的工作的人才还不是最优秀？这问题要问别人，比如说写作。你觉得台湾写作的人才是不是顶流秀？比如说，在你当工程师，会不会觉得台湾的工程师的团队其实都顶优秀？优秀。啊，那顶这个字可能还有点真的。创业的人会不会觉得台湾的商业市场是竞争力？台湾其实，在各行各业的领域当中，都是有一群很优秀的人，不管是医生、律师，各种我们想到的职业，哪怕是清洁队。可是台湾还有一个领域上的一个群体素质。非常非常非常的，再两个非常低，低到一个我们甚至会觉得跟他沾上边是一件肮脏的事情，低到一个甚至我们在这个年纪，哪怕我们曾经要去碰触类似的东西，会被我们的家长说那个东西很脏，不要碰，那东西叫政治。可是我们今天在场的哪一个人可以举手说你很自豪的这一辈子都跟政治一点关系都没有？有人可以做到吗？事实上刚好相反过来，政治不只是跟我们的生活充满了关系，它甚至可以说紧密的决定了我们生活怎么样形态。时间非常有限，讲理论的东西大家试一下都能够慢慢聊。先谈一下我们这个运动的两个主要的目标，一个目标叫修宪，修改台湾的宪法，把宪法130条里面明文规定年满20岁才可以投票，年满23岁才可以参选这件事情，把标准一致的下降到18岁。第二点，我们主张台湾的青年应该要勇敢的投身政治场域的工作，无论你过去的背景是什么，请你回到你的家乡，改变你地方的政治开始。这是我要交代这个运动的脉络。那至于大家对于这运动有任何问题，待会可以慢慢聊。今天来是要讲故事，因为其实跟大家说的抱歉，我现在的脑子跟健状况已经到一个疲累的程度，因为在9月1号到现在为止，我跟我学历国人不断的是进行一个浮选的动作，所以基本上我们每一天的生活睡醒就是要不知道要上去几级，还是要下去嘉义，还是要去任何的地方，所以基本上是台湾的西部走廊当自己家里走廊在走的那个程度。基本上我的脚踏车就是高铁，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奔波的情况下面，其实我现在健状不太好，然后我刚刚还从中天离开，那讲了很多很多很多我会不断重复讲的东西，所以其实让大家有任何新鲜的问题的，在对我来讲一点都不新鲜，因为真的被问过很多。但是尽管如此，我曾经在脸上写过一句话是这样子的：我对政治工作这件事情，我曾经喊过累，我觉得很累；我曾经喊过很烦，因为跟很多人就真的很烦。可是我从来没有后悔过。我希望每一位在场的伙伴，无论我们最后大家走出这间房间之后，大家的想象是什么，大家的梦想是什么，都不要对这件事情后悔，都不要在人生中后悔。因为在我生命里面最重要的那个女人，她告诉我一句话，她说：“你人生当中无论经历多少事，记得人生最痛苦的事情就是后悔。”那个人是我妈。那我妈妈大概是从我决定从政开始最支持我到现在的人。刚刚那个飘哥问过说大家的梦想是什么，在我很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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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到非常小的时候，因为我是一个没有兄弟姐妹的独子，所以基本上来讲我的生活圈都只有跟我自己一个人互动。那跟我互动最多的大概就是书本，我互动的书本里面最多两种，一种叫做历史书籍，另外一种叫辞海。当然可能大家会想一件事，因为一个无聊小孩干嘛读辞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读辞海，但那时候我当国小老师的先生送一个辞海之后开始翻，我就从里面学到很多名词。后来我看了一整套的那个漫画，它是水墨画的漫画，很特别，在讲整个中国历史。从那时候启蒙我对于历史这件事情的喜好。但是，人生中总是在这么多你决定好要做的事情的时候，遇到一些峰回路转的崎岖的问题。
在我小学一年级的时候，可能大家都知道那是多小的一个年纪。小学一年级的时候，我遇到一位我人生中的恩师。我的恩师在班上颁布了一种奖励制度，学弟一定听到烂掉，每次演讲都要讲这个故事。他颁布了一个奖励制度是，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什么叫香水铅笔，就是一种铅笔香香，然后要削铅笔机削的那一种。香水铅笔成为我们班上论功行赏制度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指标。于是，在我还什么都不懂事的情况下，我立志要成为铅笔王，人生中第一个指标。在我弟老跟自己弟老做到这件事情之后，我当然会想尽任何办法去追逐到我得到铅笔王这个机会。然后我很荣幸的跟某一个人同班，这个故事等下会讲。在这个情况下面呢，我看到了运动会后我们班有非常大量的垃圾，一包一包摆在地上。我当时的脑筋一想，其实我觉得我本来比较适合当商人，结果发现这个商业商机在那里。我想，只要我把这些垃圾扛去丢，当时我还比较瘦啦，小一只的，然后扛那么大几包垃圾，越过整个操场，然后在太阳那么强烈在照射的情况下，把自己弄黑黑脏脏的，老师一定很感动，老师一定会觉得这个故事太感人，一定要给我很多支、很多很多支的香水铅笔。但是在我做这件事的同时，有一位女生在扫地，她是我们澎湖县议长的女儿，故事已经埋下一个伏笔。后来呢，在我回到了教室之后，她刚好把地扫完了，然后我就看到老师拿一支香水铅笔给她，我心里的那个计价开始算，如果随便扫个地都有一支香水铅笔的话，那我应该至少还有三支以上的铅笔可以拿。于是我就很喜滋滋地等着老师，她那个青睐的眼神看到我，结果并没有，她就这样走掉。那他走掉之后，我就带着满心疑惑，就问老师：“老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为什么他扫地可以有香水铅笔？你可不可以给我几支香水铅笔？因为我觉得我做这件事情很值得你奖励。”然后他就回头拍了拍我肩膀，讲出了影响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一句话：“他说你要记得，人家的爸爸是议长，你爸爸是谁？”那我就带着这句话回家，就问我爸说：“爸，请问你是谁？为什么你害我拿不到铅笔？因为对我来讲，我爸是元凶嘛，他害我拿不到铅笔。那我父母亲的对孩子的教育的差异就在这个地方上看出来。”我父亲的态度是，他觉得这个社会就是这个样子，你要习惯这社会上所有种种不公平，因为上帝给人们唯一公平的东西叫时间。我父亲讲的话一半是对，一半是错的，错的那一半是我对他的挑战，因为我不觉得，即使上帝可能最公平是给每一个人对等的时间，然而尽管在这样情况下面，每一个人都应该想要这个社会更公平的对待，这是我心中的愿景。那我母亲比较幸运是她支持我，她就针对这件事情，她写了一封信给我们校长室。那那封写到校长室之后，就是大概再交代一下说，一个教育工作者不应该用这种态度对待一个心智尚未成熟的孩子，毕竟这句话对他未来的人格跟那个一切的价值判断会很深的影响等等。我真的觉得我妈是一个哲学家。那我母亲讲了这段话给老师之后，学校做出了一个惩处，就是他们开了校务会议，然后在当天的时候，班上老师指着我鼻子叫我站起来，然后说：“各位同学看清楚，这个嫌疑者同学，那时候我做全班最中间，他是一个坏孩子，大家不要跟他玩。”在这样的背景之下，后来我离开了这间国小，我心中只有一个很大的问号，是为什么这个社会可以这么的不公平，而且为什么这么多人可以容忍它是不公平的？我没办法，我是一个天秤座的人，下这十几天要生。对于这么无法容忍世界上不公平的我来说，我必须要想尽办法去解决这个问题。我是一个看到厕所脏就会觉得要把它扫干净的，因为很简单，在座的每一个人都需要上厕所，就这么简单一个道理。所以很多人跟我讲说，你从政是一件多么远、多么高、多么伟大的事，不是，从来都不是。从政就要扫厕所，要是一件必须要去做的事情。那刚刚各位都已经跟我达成一个小小的共识，就是台湾的政治圈的素质非常非常非常的低，所以其实各位来投入这个政治工作，都是一个相对高水准、高素质的情况。请对自己有信心，也请对这个国家有信心。然后记得，无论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当我们要实践理念的时候，权力往往是很重要的支撑。在这个支撑之下，我们才可能真正实践要愿景。所以，用几句话来收尾，就是高尔拍这部《二五四》的时候，他讲过一句话：“不会面对真相，对不起，不会面对真相，对不起。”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当你的选区里面有支持对抗气候变迁、全球暖化候选人，请你投给他；如果没有，请你自己出来成为候选人。当你感觉到这个国家一切种种问题的时候，如果你找到了一个你觉得他可以解决问题的人，请你支持他。”如果没有的话，请你自己为国家站出来。那最后，因为今天大家来都在谈自己的一些梦想，那其实时间剩十几秒，我只能跟大家用最后一个其实影响过我一生的人叫高伟才讲过一句话，他说：“梦想是翅膀，行动是风，行动了我们就可以飞翔。”谢谢大家。对不起，有要问问题吗？
有很多问题都可以问。有，我想问一个，你刚没有，就是我刚刚自己在跟你聊天的时候聊到，就是你不是讲就是十岁立志的那个故事？对，对对对，那那个，你说我的出柜过程，政治上出柜的过程， yeah. 或者说为什么要换行，对不对？对，刚刚没有交代清楚。是这样子的，其实，在那之后，我还要讲一个小故事，是因为我家庭组成非常多元，就军工教到哦，父母都是艺术家，然后在这样的市场背景当中，其实。很特别一件事情，是因为我姑姑是照顾我最深的，其实她对于大家的对应角色，她像妈妈一样。那我姑姑是小麻痹患者，在她罹患小麻痹之后四个月，小麻痹的疫苗才刚出来，所以其实她一辈子都面对着一个必须要用辅助工具来行走的状况。那在我看到我姑姑要申请那个政府应该给她的社会补助金的时候，其实看到制度上很多种种刁难。那当时我就心里就一样是一个问号，说为什么这个国家的制度不是想尽办法去照顾她的姑姑？而是要去用各种严苛的资格去对待他的人，对这件事其实我心里很 care。 那小时候看历史会觉得崇拜历史上的人，因为历史上的人往往可以做出决定性的改变，那个改变往往会影响每一个人的生活。长大才知道原来我就想成为那样，所以那是我十岁最后立志从政，毅然决然挥弃掉考古学家工作其中一个原因。另外一个原因是我理化很烂，所以不太可能。可是十岁你怎么知道你理化？十岁的感觉就好。就那时候就知道要用很多自然科学的，然后其实那不是我的菜，是不是你的菜？其实一般两对比。那你有特别崇敬的历史人物之类的？崇敬的历史人物，就是几个人，例如我身上这个，有人知道他是？我身上这个，他台湾很重要的人，你知道是谁？他是正男。另外一个人是切格瓦拉，大家不知道，大家不知道知不知道切格瓦拉？他是那个出生在阿根廷。然后去古巴跟卡斯出去搞革命的一个很浪漫的革命者，然后后来去刚果旅行革命，最后在玻利维亚过世，1967年10月9号。他是我最崇敬的人。我觉得，因为我是觉得说台湾现在政界和商界已经变成很奇，就是他们既得利益者已经让关系很牢固。那像我们年轻这一代要去打破他们那些，不知道你有什么计划？因为，这几十年下来，他们已经利益那些利益团体都已经记住。不相信。对，那我们像这些比较新的 startup 这些公司，或者是像这些上面的一些年轻人，他们要去把他们拉下来，我觉得。我先用一个比较抽象的方式讲。就是今天在座的每一个人都跟不会在这个空间里的人不一样，这是废话。那为什么我们会在这里，都是因为我们对于很多事情，尤其是我们现在 focus 的议题，有我们不一样的想法。例如写作的人，例如创业的人，我们一定是因为有不一样的想法，才不会待在那些地方而待在这里。那最抽象的讲法就是，我们这些要团结在其他一个国家，这非常空泛。讲最细致的做法来讲，看到台湾的政治的官商勾结的现况。它其实是一个制度使然的结局。换句话说，今天即使不是那些我们台面上批判的人，他只是换了其他名字，发生了一样的事情。就跟大家最近看到很多黑心油的问题，今天是油出问题，但你会不会觉得明天其他东西出问题？一定会。为什么？因为制度没有改变。制度改变有两种途径，在体制内来讲，你可以用两种手段，一个叫做参与选举改变它，另外一个叫做主张修法推动修法。体制外就是革命。那在这个体制内的途径当中，选举其实是一件相对门槛很高的事情。虽然我个人判断是觉得它比修法还要简单，因为其实你真的要算推动修法，不如你去推动选举来的简单的多。那很多人对政治会有一个很抽象、很高空的一个恐惧，这恐惧来自两个东西，一个叫白色恐怖的疑虑，就是我们真的会对于白色恐怖的现况，导致好像每个人参与政治就会被秘密警察抓住那种恐惧感，或是被身家调查的恐惧感。那我不能跟各位说没有，因为其实包括我电话都被监听，这种东西都是。这是真实存在的事情，包括我在澎湖，我曾经连续4天被警察连续带去抄证件，其实他们都是同一批人抄证件。当我带了6个人去澄清的时候，澎湖县政府端出150个警察来对抗，这是真的会发生的事情。但是，我觉得即使是这样子，当我们坚信我们的信念是对的时候，你就要去考验自己，面对那个巨石，能不能给他压垮。如果他压你还没有垮，你就站不住脚。另外一个是。请坚信你做的事情，这个社会最后会张大眼睛看着你。如果你是对，社会就会支持。其实我一直以来在行动当中去验证这一个很抽象的概念，因为我们常会觉得说，大家可能对于政治是冷感的，
可是其实是因为我们一直讲大家对政治都是冷感，才导致彼此对政治都冷感。那今天一个疯子出来，他跳就是造反，可是一群人起来那个不一样，那地方就真的会改变。另外一个层面是说，就像我们刚达到那个小共识一样，台湾政治圈的素质其实非常低，在挑战这么低素质的对手来讲，其实他比考公务员还要简单。说真的，因为你的对手可能连他选上要做什么都讲不太出来。我目前辅选的二十几个参选都遇到这样的状况，就对手都会用派人来跟你关说套关系劝退你拿钱出来，然后跟你叫嚣办活动砸你场子，可是就是没办法在政见上面跟你做一个决断。那在这边只能提一件事，就是请对台湾的民主有信心，请对台湾人有信心，因为台湾人长得已经看这样。我有想说一下，就是好这些候选人虽然说他们政见他们说不上，但是他们善用权谋，没错。我就是想说的，就是这个能够善用权谋，就算你不会升，他也是能够拿到那个位置。这跟公司里面是一样的。我觉得倒可以举另外一个例子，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叫三波民主化理论 ，Samuel Huntington 教授提出来，他前几年过世。这个理论他很重要，是在讲这个世界上三次为什么全球会兴起民主革命。那现在我们在讨论一个东西是，这世界是不是要进入到第四次的民主化理论？举例来说，大家有没有听过 Occupy Wall Street 运动、占领华尔街运动？有人听过吗？有人听过阿拉伯之春，就是那某一年的时候，阿拉伯一堆人倒台的那件事情。有听过茉莉花革命这个词？对。另外一个东西，像台湾的占领国会、香港的占领中环等等等的运动，这些运动有三个基本的元素：一个元素叫年轻人，另外一个元素叫网络。那网络里面切两个小块，一个叫 Facebook， 就是社群网站。另外一个叫 WikiLeaks 维基解密，这三个东西搭配起来的效果是什么呢？这三铁药的对象都不一样。在年轻人的部分来说，年轻人跟老政治传统结构有两个很大的落差。第一个是我们都不在那个结构里面，所以分配到好处都没有我们的份，所以我们都是受害者，大家都是受害者。第二个，年轻人的行动力往往远高过其他族群，这是必然。我们现在在这里。在年轻人这元素看完之后，看 WikiLeaks 这个网站，维基解密他做一件事情，他把所有的数据都丢上来，让大家自己去看。相信透明的力量这件事情，为什么要这样讲？因为我们很多事情不愤怒，是因为我们不知道。大家对于吃的油不愤怒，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油有问题。所以其实当你知道，当揭露资讯这件事情，当透明这个概念出来的时候，其实当权者都有很大的压力，因为当权者要营造一个权威，往往靠的不是更多的手段，而是把事情遮得干干净净。然后营造一个美美的家家的形象。那最后一个就是 Facebook 的力量。我觉得虽然我们常会讲说办活动很常是万人按赞一人到场这样的事情，可其实很多人他都是基于种种理由，包括懒惰都不到场。但在这东西丢上社群网站，不管是 Twitter 还是 Facebook， 只要丢上去有人看，大家就会知道这件事情。那这三个东西结合起来，元素就是年轻人出来号召行动，并且把不公不义的真相丢上网，让大家看见。透过社群网站的力量去连接所有人起来。当这些愤怒值累积到一个临界点，革命就会爆发。这是必然的，因为人类历史上总是不断一次又一次验证这件事情。对啊。那我觉得台湾人民或许耐受力很强，但总有忍不住的一天。但是现在其实我觉得台湾人快忍不住，否则不会在我们这样子。号召大家出来参选的时候，就会捞出十几个人出来选，这还只是第一次尝试。我之前是觉得非凡啊，他有那种煽动人心的力量，但是后劲并没有很强，是大家抗议完就散。我这样说啊，因为我会叫非凡去演讲，因为我跟他一起演讲。那在那次演讲的时候，其实。必须承认一件事情是，他是一个对台湾的学生运动史做过相当程度的研究。那他的目前的路径跟我们的落差在这里，就是我不知道大家对于社会运动跟政治可以分得多开来看，但对我来说，其实它是一个不同派的事情。他的那个落差其实有点大，他大概像是商业周刊跟商业公司的落差。对，即使他们感觉都立马重叠，这个举例有点重要，就是。对于他们目前的路径来说，或是对于我们台面上叫得出来这些运动明星来说，他们比较坚持的路线叫社会运动。可是社会运动有一个逻辑上没有触碰到的点，
就是他们没有去碰选举这件事情。可是其实对我来说，对于一个不管念政治或是立志要从政的人，所以选举这件事情本身就是真正的社会运动。因为只有在选举这个时候，你会把各种价值端出来，各种主张想象端出来，然后一个一个一个跟社会上的成员去做沟通。你想象中的基隆市是什么？你想要怎样的基隆市？你想要怎样的基隆市？最后才会有共识，那个过程才是真正的民主。所以选举的过程当中，是不断的透过这样的 conversation， 去把大家想法逼出来，去丢出来，哪怕只是一个阿嬷，他一定有他生活上觉得这个村这个里不够好的地方。那要有人，要有新的人去做这件事，因为很显然的，老政治不做这件事情。如果大家对台湾的村里长话有点了解，就知道老政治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村里长每年办一次自强活动，然后揪一揪他的那些那个条咖，然后揪一揪村里上的邻长、阿公阿嬷一起去玩，玩完之后他就觉得哇，这里长做了很多事。可其实我们都知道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我今天走进 Seven Eleven 里面，然后我跟那个店员打招呼之后，他每一年啊不是每年就 每一小时就过来，然后帮你倒倒水。可是当你要拿东西去结账，当你要问他，他不理你的时候，你就知道问题在这里。这个人的本业不是这一项，里长不是旅行团的团长，所以他不应该把他的生命经验放在旅行上面。因为当每一个里每一个里一定有他遇到的问题，那不要担心这个社会上没有议题，那只是你们去问。哎，我再问一下，就是那现在跟你们就是合作的对象有哪些，或者是你们找了哪些团队一起聚集大家的力量？在这一波318占领国会运动之后，其实有很多青年团体出来参选。那坦白讲，那包括南部的基金策翼、台联推出来的福尔摩沙会社、民进党的民主小草等等等的，包括我们，包括大家选村里长这样的团队。说真的，这些人并没有被整合在一起，就好像大家有一个想象上误判，是我们觉得好像有一群人一起攻进了地方院，但其实不是，他是很多群人一起攻进地方院。那这些人未来会不会合作？这我现在不敢断言，但是我的态度，我们青年战争的态度是很开放式的，愿意跟民主团体合作，因为我们的诉求就是两个核心的，就是希望修宪，希望推人参选。可是其实实务上来讲，在选举当中，包括我们自己都一样，人力非常短缺，所以其实我们不太有那个多余的心思去想说我们要怎么建立伙伴关系。这样不太官腔了，其他人就没有了。没有，我只是想要了解，就是你们跟其他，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些团队就是。